150，哇！羡慕啊，克里国岛，我操，我打个4K 真难啊！我怎么都干不死。哎呦！难道不是 MC 画风吗？不是，这骷髅头真的好怪呀！还不如后续的雷神呢，雷神还最起码有点用。对。哎，近战武器图标也回来了，手雷图标有没有？我操！爹嘛！手雷图标也有了。